祷告。主啊，感谢你，阿门。主啊，你祝福每一次我们学习70个重要性的时间。阿门。以下的都交托你的面前。阿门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。阿门。好，请念。为什么要把耶稣是基督听30遍？我们看罗马书2章。16节。好，我们一起1、2。就在神借耶稣基督审判人隐秘事的日子，照着我的福音所言。阿门。阿门。这里错了啊，照着谁的福音所言？我的福音，这样子，我的福音。去看一下，这耶稣是基督福音，充满了谁的福音？保罗的福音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这个福音不是成为他的福音，是成为了谁的福音？我的福音。所以保罗有确信，带着这个福音，去罗马的话，罗马城市改变。阿门。因为他有确信，他拥有的福音是神的大能。阿门。阿门。还有他拥有的战略，就是门徒战略是，真的做世界福音化的唯一的战略。阿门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大家相信不相信？耶稣是基督是神的大能？阿门。相信不相信？门徒战略是做世界福音化的唯一的战略？是相信。相信不相信？相信。那么大家肯定兴起来，主啊，我也愿意去香港，主啊，我愿意去新加坡，主啊，我愿意去美国。给华人面前讲耶稣基督。阿门。阿门。有没有这样的确信呢？我现在非常愿意在那个香港啊，还有深圳啊，还有新加坡、菲律宾，还有澳大利亚，还有英国，世界各个地方讲这个时候，他们听了就改变，听了全都改变。阿门。不是因为我讲好，他们改变。阿门。因为神也给我的有确信，这福音是神的大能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神给我们门徒战略是，上帝给我们的最伟大的战略。阿门。我们告白吧。耶稣是基督。耶稣是基督。不是小能。不是小能。是神的大能。是神的大能。门徒战略。门徒战略。做世界福音化的唯一的战略。做世界福音化的唯一战略。阿门。阿门。好，我们一起读1、2。现代人是有知识的人，所以先让的大德理解福音，人与动物的区别。创造原理，这个世上有3个世界，谁是真神？拜偶像的可怕性。北京站比喻。大家看一下，现代人呐，有什么人？有知识的人。那个现在那个60岁啊，那70岁的人呐，这个文化不高，对不对啊？但是现在年轻人呐，就文化高，是不是啊？最基本的那个，中学都毕业了，还有很多人高中生、大学都毕业了，是不是啊？文化已经高了，什么意思吗？那个他的那个理性很发达了。这样的人是什么人？他的头脑不理解的话，不接受，是这样的人。20年之前呢，传福音的时候，哎呀，你信耶稣吧，你的病好了。这样的时候，很多的人是吗？你来教会是吧？哎呀，你信耶稣吧，上天堂，是吗？来教会那样子。但是你看一下，现在给年轻的人讲吧，信耶稣啊，你的病好了，
他们什么信耶稣病好吗？去医院变好，吃药变好。你给年轻的人传吧，哎呀，你信耶稣上天堂，他们怎么说？你去过吗？现在年轻人呢，跟以前的人不一样，他们这个理性很发达的，哈利路亚。阿门。但是看一下，我们讲福音信息的时候怎么讲？动物有2个部分，人有3个部分。人有2个东西，一个是信仰，还有一个是造新的东西的能力。你想一想，人为什么有动物没有的2个本能？你想一想。那么他们可以想一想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他讲有道理。动物才有4个本能，人有6个本能。那么人为什么有动物没有的2个本能吗？就想一想，对不对？还要看一下啊，创造的原理。大家鱼离开水怎么样啊？痛苦嘛。现在看看人一直在哪里？痛苦当中，对不对？离开原因是什么呢？有道理。哈利路亚。姐妹，谁是这么多的女人当中，谁是你的妈妈？同样，中国有很多拜的对象，当中谁是真神？但是有没有道理？你想一想，你现在拜的神造了没有你的灵魂？那他们想一想，对不对？啊，我的神没造我的灵魂，那谁造了吗？上帝造了。那么谁是真神？上帝是真神。能接受。还有这个世上有3个世界，一个是病毒细菌世界，一个是物质世界，还有一个是灵的世界。大家灵的世界跟病毒细菌是有2个共同点，一个是看不见，一个是存在。大家我的手上有没有细菌？看就看不见。但是不能说不存在，对不对啊？看不见，但是存在。同样，我们上帝是灵，还有人的灵魂也是灵，看不见，但是不能说不存在。阿门。阿门。知识分子听了这个，可以思考，对吧？还有谁是真神？还有拜偶像的可怕性。王姐妹想一想，你来说你不是我帮忙，然后孝敬别人了，生气不生气？同样，我们应该敬拜谁呀？上帝。但是很多的人呢，不让不去拜上帝，反而崇拜这些偶像了。那上帝生气不生气？生气。所以说了，拜偶像3代4代说做主。哈利路亚。有没有道理？有。知识分子听。可以思考，啊，他讲有道理。我的孩子啊，孝敬别人，我怎么不生气嘛？啊，拜偶像啊，上帝很生气。还有北京的比喻，因为你到了北京机场，你从来没去过朋友那里，你到了机场，你自己能不能去朋友那里？不能，因为没有去过嘛。但是有一个人。从朋友那里来机场见你了，各种那个人能不能去啊？他本身是从朋友那里来的，对吧？对。一个意思，我们自己能不能去上帝那里？不能。又没有去过，但是跟随谁能去啊？基督。因为基督是原来从哪里来的？从天上来的。跟随释迦牟尼不能去上帝那里，因为他不是从上帝那里来的。阿门。只有跟随基督。知识分子听这个比喻，可以思考，对不对啊？对，它有道理。所以，只有通过基督能上天堂。我们一起读。大家也会讲耶稣是基督这福音的话，那么知识分子的人也会很容易迎接耶稣是基督。
还有神会把许多有文化的使命者、知识分子、有权力的使命者交付给你。阿门。我也给很多知识分子的人讲过，他们呢都打开心门迎接耶稣了。哈利路亚。每一个人都有三生，一生是母腹里的10个月，就是你听过没有？三生有幸。听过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意思？90%以上说不知道，我给你解释。每一个人都有三生，一生是母腹里的10个月，二生是世上的70、80年，三生是死后的永永远远。一生是准备地，二生的地方，二生是准备三生的地方。但是你过生的时候，带着造你的灵魂的真神上天堂，就三生有幸。啊，所以原来这个意思吗？但是你不拜真神，反而拜偶像了，那么你的灵魂下地狱，被扔在硫磺的火湖里，永永远远痛苦，就是三生不幸。啊，你愿不愿意成为三生有幸的人呢？他说：“哎呀，当然愿意吗？”那我一起迎接祷告，很多知识分子迎接祷告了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真的，这个福音信息呢，给知识分子传福音的最好的武器。好，我们一起读1、2。你的背诵能力差吗？今年是背诵的最佳时期，因为明年比今年背诵能力更差。好们，今年多大？今年呢，你一定要背下来。你过年的话45了，记忆力更差了。所以，还没到45的时候，必须得背下来，好吗？现在11月吧，是不是啊？对不对？11月，这个月是大家背福音信的最好的月。因为12月份呢，背的记忆力怎么样？比这个月更差。所以啊，不要退下个月好吗？这个星期必须得背下来。阿门。阿门。我们一起读1、2。这个月是背诵的最佳时期，因为下个月比这个月更差，所以现在就开始吧。下个月开始太晚了，现在开始最好了。阿门。有的人说：“哎呀，这个月不行了，我下个月一定背下来。”这样的人呢，几乎没有背下来的，对不对？没背下来了。好，我这个星期一定过关，就刘牧师走之前，我一定掌握，是这样决定的人，真的下来了。阿门。哈利路亚。阿门。魔鬼战略是什么呢？明天背。今天你不是很累吗？下个月背。这个月不是农忙吗？哎呀，明年也行，明年吧。这样的常常退，是不是啊？但是过了1个星期、1个月，就是背的那个使命感怎么样？就没了，阿门。阿门。所以，大家现在有使命感的时候，快这个背下来，阿门。阿门。大家那个不背的不回家，我们一起读。在中国教会里，必须要兴起背诵耶稣是基督，讲耶稣是基督的运动。是吧？感谢你，阿门。是吧？保罗拥有了我的福音，阿门。感谢主，你让我拥有我的福音，阿门。是吧？这个福音是上帝给我的，阿门。是吧？我也相信福音是神的大能，阿门。我也相信蒙主战略是做世界分化的唯一的战略，阿门。是吧？也让他们也拥有自己的福音，阿门。感谢主，我相信
政府也是给知识分子传福音最好的方法。阿门。是吧？不让他们被魔鬼当，魔鬼总是退后，是吧？求神让他们今天挑战，阿门。从今天开始，阿门。从这个时间开始，阿门。感谢不让撒旦魔鬼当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门。